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晚餐决定你的体重和寿命。科学家最新的研究发现，很多疾病发生的原因之一就是来自晚上不良的饮食习惯。晚餐吃错了，以下很多的疾病就会找上身来。很多上班族平常只有早晚餐在家吃，于是晚上总是变着法子做好吃的来犒劳自己。但晚餐不要太过的丰盛，晚餐吃太多容易导致寿命的缩短。新的研究发现，晚餐摄入大量的精细米面等的碳水，心绞痛的发病风险上升 63%， 心脏病发生的风险增加了 47%。 长期摄入大量动物蛋白则会让心绞痛、心脏病的发生风险均上升了 44%。 还有研究指出，晚上就餐的时间与睡眠间隔的时间越短，罹患癌症的风险越高。此外，一些不良的晚餐习惯也同样会导致寿命受到影响。如果晚餐吃错了，以下这些疾病就会找上门来。一、晚餐易肥胖。据统计， 90% 的肥胖者源于吃晚餐吃得太晚，吃得太好，加之晚上的活动量小，能量的消耗低，多余的热量在胰岛素作用下大量的合成脂肪，日积月累，肥胖也就形成了。二、晚餐易糖尿病、脂肪肝。长期的晚餐过饱，经常刺激胰岛素分泌，很容易就会造成胰岛负担加重，加速老化，进而诱发糖尿病。晚餐若进食太多的高蛋白、高油脂、高热量的食物，就会刺激肝脏制造低密度和极低密度的脂蛋白，形成高血脂症，也极易形成脂肪肝。三、晚餐易肠癌。晚餐若吃过饱，蛋白质无法的完全消化，在肠道的细菌的作用下，产生有害物质，加上活动量小，使得肠壁蠕动缓慢，延长有毒的物质在肠道停留的时间，增加了肠癌的风险。四、晚餐易尿路结石。人体的排钙峰值在晚餐后的4到5个小时，若晚餐吃得太晚，当排钙尖峰期到来的时候，通常已经进入了睡眠，于是尿液不能及时的排出体外，使尿中的钙不断的增加，形成了结晶体，长期积累就容易形成结石。五、晚餐易高血压。晚餐内容若偏荤食，加上睡眠时的血流速度减缓，大量的脂肪就会沉积在血管壁上，进而就会引起小动脉和微小动脉的收缩，使外周血管阻力增高，容易使血压突然升高，也加速了全身小动脉的硬化过程。六、晚餐以动脉粥样硬化以及冠心病。晚餐又以高脂肪、高热量食物为主，会引起胆固醇高，并在动脉壁堆积起来，成为诱发动脉粥样硬化和冠心病的一大原因。另一主因是钙质沉积在血管壁内。晚餐美食饱食以及过迟的吃晚餐，都是引发心血管疾病的主要原因之一。七、晚餐易急性胰腺炎。晚餐暴饮暴食加上饮酒，极容易的诱发急性的胰腺炎，严重发病者甚至在睡眠中休克猝死。八、晚餐易老年痴呆。若长期晚餐吃太饱，睡眠时胃肠以及肝胆胰脏等的器官还在运作中，使脑部不能休息，而且血液供应不足，进而影响脑细胞的正常代谢，加速了脑细胞的老化。据统计，青壮年时期经常饱食的美食家，在老年后有 20% 以上的几率会有患上老年痴呆。九、晚餐易睡眠质量。晚餐的剩食饱食造成胃肠肝胆等的在睡眠时仍不断的工作，而且传递信息给大脑，使大脑始终处于兴奋状态中，进而造成多梦失眠，长期下来就会引发神经衰弱等的疾病。二、要想老了不生病，吃晚餐有5个不。一、晚餐不能吃太多。很多人因为劳累，白天没有时间吃饭，所以就在晚上吃很多，但是这样无疑会对于胃部造成一定的压迫感，这样会使人在夜间处于兴奋的状态，难以入睡，那么势必会使得睡眠质量严重的下降。老话有说，夜饭饱，损一日之寿。我们的肠胃怕堵不怕饿，
半饥半饱的人身体才会轻快精神，所以晚饭吃7分饱最好。2. 晚餐不要吃太多的油腻物质，油腻的食物摄入太多会对人体造成危害，高油脂高热量的食物会引发冠心病的发作，因此晚餐一般要选择一些素菜或者是较为清淡的食物来进食摄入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3. 晚餐一定不要饮用太多酒，酒精本身就是一种刺激性巨大的物质，摄入酒精会影响人的神经系统，还会影响肝脏功能，因此对于本身有胰腺炎的患者来说更是一种极大的负担。如果在晚餐饮酒，难免会使得病情加重，晚餐尽量的不要饮酒。3. 晚餐不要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辛辣刺激性的食物会刺激胃黏膜，造成胃黏膜过度充血水肿，并促进胃酸的分泌，不断的损伤胃黏膜后，引发胃部灼热不适，使人不能正常的入睡。同时，辛辣的食物也会刺激中枢神经，产生兴奋的作用，会使人失去睡意，不利于夜晚的休息。4. 晚餐后不宜吃甜品，很多人喜欢在吃完晚饭后再吃一点甜点，才是享受生活。其实这是不健康的饮食习惯。甜品多是高热量和高糖分的油腻食物，进食后会使本身该休息的肠胃重新的工作，引发腹胀、腹泻或者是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由于甜食中的糖分不能充分的利用和分解，就会转化为脂肪，并导致身体肥胖，甚至会升高血脂，并引发心脑血管疾病。5. 晚餐不要太晚吃，晚餐过后很多人都是直接的就会卧床休息，但是这样的生活习惯会影响您的睡眠质量，因为晚餐吃得太晚就没有了消食的时间，这样会影响健康的生活。建议大家尽量在晚上的6、7点就食用晚餐，这样有利于身体的健康。4. 晚餐如何安排最好？原则1：减少主食。要知道，如果晚餐摄入过多的碳水化合物，晚餐之后又缺乏运动，就会让大量的碳水化合物堆积在体内，进一步转化成脂肪，让人体的健康度受到了一定的负面影响。原则2：多喝一些汤汤水水。我们知道人的胃容量是有限的，如果多喝一些汤汤水水，就可以有效地降低其他高能量、高热量食物的摄入，这样不但可以能够吃饱，又不会导致热量、脂肪摄取过多。原则3：结构安排要合理。晚餐虽然要吃少，但结构不能太单一，碳水化合物、淀粉、蔬菜都要有。原则4：摄入量要适当。从专业的角度出发去分析，早午晚餐所占的比例应该是 30%、40%、30%。说白了，晚餐摄入量不能太多。原则5：吃晚餐不可太晚，最好能在7点之前全部的吃完，因为如果吃太晚，会加大了肠胃的负担，甚至影响睡眠。合理安排早午晚餐的食物以及吃饭的时间，尽可能的形成有规律的用餐状态，对人的健康有很大的帮助。建议大家可以将以上这些关于晚餐用餐的注意事项和讲究学起来，按照这样的方式来吃晚餐，你不但能够更健康、更长寿，而且还能够减肥哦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